青紅白蘿蔔三種我們都經常會用到的，但三種裡面只有白蘿蔔我們中醫是會用來入藥的。三個蘿蔔其實它們共同的功效就是驅痰消食，消食的意思就是幫助消化的意思，但我們三者之中也有一些不同的地方的。青蘿蔔性質偏涼，咬落會爽口一點，所以有些人會生食或者拿來做一些醃製的食品樣。而紅蘿蔔呢亦又稱為胡蘿蔔，因為它性質是紅色，我們看到它的顏色，所以它性質是偏補一點的。而白蘿蔔呢性質就偏向平和一點，甘味一點，所以它的功效就最常被中醫來到去採用了。其實在中醫上面來講，我們就認為白蘿蔔它生食的效果是最好的，因為白蘿蔔在我們古書裡面記載，如果將它生的時候切片跟著攪汁，即是榨汁來到去飲用的時候，有這個下氣消積清我們，如果是因為熱氣而導致的口渴就功效最好的，所以白蘿蔔可以多點用的。如果總體上面嚟講，我哋中醫會覺得是不可以的，錯誤的。但如果對於某些人嚟講，譬如他真係經常吃很多嘅嘢，好容易咧飽飽滯滯，佢身體入面咧積咗好多痰啊、濕氣啊咁樣嘅時候，咁白蘿蔔咧對於呢一啲人是有下氣啦、消滯啦、除痰嘅功效嘅。咁或者咧就會有令到體質可以提升翻，少啲感冒、預防感冒嘅一個作用了。